就说你平时呢，基本上在上海捡瓶子为生的。对对对，就是有时候要洗个澡呀，或者说想睡个好一点的床，然后来昆山住个2天，18块挂壁房。对对对，你在上海的时候就是不舍得住，对吧？那边挂壁房贵一点。对，那边贵。你在那边就睡火车站的，对对对，公园什么的。对对，公交车嘛，公交车站也睡。对对对，因为你以前就是进过案底嘛，所以说找工作也很难。零工嘛，你说现在好像最高昆山这里最高好像才120，算是最高的。是干什么活呢？有那个物流啊、分拣啊，还有干那个什么拉那个什么流车那个，反正都是物流顺丰。那你干嘛不去干一干呢？这个物流拉车要证件的，这个啊，也要证件的。也没有人家不要你的，拒绝的啊，就说你不是因为懒。对对对，就是说你这个日结工现在也找不到。对对对，只能说每次跑到上海去捡瓶子换点钱。捡瓶子能换多少钱了？反正已经流浪了，身上又没钱，反正也习惯过这个生活，捡不了多少，2块5到3块本来是最多的。2块5到3块，大概要捡多少个瓶子啊？捡多久？就是一晚上那时候捡个50多个，50多个才2、3块钱。对对对，那你这个多累啊！就又体力活，又连个馒头都买不了，这个累是不觉得累。你说你是经常在麦当劳啊、什么肯德基啊去捡吃的，别人吃剩的。因为你们这个城市好人多。那你之所以一直在上海这边流浪，是因为上海啊吃你是不用花钱的。对对对。那么昆山这边你捡不到吃的？这边捡不到。就是你等于是在上海1日3餐是可以不花钱的了。对对，跟你前面跟我讲，有时候你捡的瓶子比较少嘛，人家可能大方点给你2块，你只要人家1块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考虑别人，别看他是收这个，人家也是打工的，人家毕竟家里有家庭，有老婆有小孩，都不容易，的孙子什么都有养，我不愿意多要人家就5毛1块，人家也不容易，这几年谁都不好挣钱。那么你捡瓶子1天2、3块，一个月也就100块都不到的收入啊！我有时捡累了，假如说搞到这个房租钱了，我就可能跑到这边住，就跑到这里来享受2天。对对对，就享受一下。反正现在你就是上海、昆山2头跑。对对，昆山就是你有时候来享受住的地方。对对对。你前面跟我讲，你在上海流浪的时候啊，还被流浪汉偷过东西。有偷过有。你那时候睡在哪里啊？人民广场那边，对面是公园，那边也能睡觉。被偷过，偷到好多东西，就是你的被子、行李什么的。还被人家欺负我，打过。流浪汉欺负你？对，打过，因为他认为我给他地盘都抢走了，还给他吃的喝的捡走了，他不高兴。我也没有为这个事情说去报警怎么，我没有，因为我也想大家都是流浪，是